始播了没关系。看得出来是谁吗？我长头发的样子就是这样。这是今天的帐篷，里面藏着武士刀。所有的粉丝，你太久没看到我长头发的样子了，今天要让你们看一看。为什么当女人这么辛苦，头发就要弄了半天？然后呢，鞋子穿的是还好了，但是走路呢就非常的小步，非常的慢。这根本就是对女性的一种束缚嘛。所以女性啊要开放一点，开心一点，没关系。怎么样都好。今天是特别的特辑，然后呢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最新的造型。虽然说之前大家看到我是剪3分头，但呢其实这个是我从第1张专辑到现在，我几乎都是长头发。然后最近的3分头让我有时候还蛮想念长头发的，所以今天特别弄了这样的造型，好看吗？你们觉得好看吗？如果好看的话我就尽量的留长头发，好不好？好，希望留得住啦因为头发希望你不要因为药物的关系一直在掉。然后呢，等一下要彩排了，今天要有一段非常精彩的演出给大家。这个也是我在演唱会上没有的演出。演唱会上我都觉得说穿和服好像太平常了，但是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哎呀，有一点跟我来。一队在彩排了，拍谁？辛苦啦！すみません。迄个日本敢若一句袂晓哭啊！すみません。おはよう。こんばんは。皆さんこんばんは。私は先が分です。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这句话是送给日本的粉丝的我知道日本有一个粉丝，然后呢，他常常寄书给我啦，然后写信而且是个很年长的爸爸。那我希望说，当然我没有办法跟你书信沟通，因为他写过来的都是日文，但是我有寄了自己的照片过去，希望爸爸你有收到不知道收到吗当然也希望你身体健康，也谢谢你住那么远的日本，都还飞来台湾看我的演唱会。希望下次如果还有演唱会的话，您能够过来，我能亲自的跟你握握手。谢谢你，这么远的距离，你才听小话，感谢。哎呀，怎么办呢？这么漂亮，不能自己这么漂亮，这句话我怎么能讲得出来呢？对不？这都不是我讲的话嘛，是不是？其实我平时嘛，不是讲，其实我的女人味是在心里的。今天偷偷的让大家看到我的女人味，没有人。其实呢，我是非常温柔的。如果被我爱上的男人，或是爱我的男人，你们就很幸福的，真的。可是现在我不缺爱情，我不想害人，只想把身体养好。会的但大家都不要担心我。你看嘛，我今天这么的活泼可爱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件衣服呢，我已经买很久了，今天第1次穿而且是最传统的和服了希望大家看到我们的表演会喜欢，谢谢，拜拜。